被吹上天的战术鸣枪真的有那么神吗？有些枪在影视、游戏和军迷圈里被视为无敌神话，鲜有人敢质疑他们的实力。可深入研究军方报告、实战数据和一线士兵反馈后，才发现这些战术神枪关键时刻竟然没那么靠谱。今天，我们将揭开5款被过度神化的战术神枪的真相，从他们鲜为人知的短板到隐藏争议，每一个细节都将颠覆你的认知。第5名 M41， 被光环笼罩的战场双刃剑，它是神枪还是被神化？在现代战争的枪械族谱里 ，M41 是自带聚光灯的存在。从好莱坞大片到实战战场，这款脱胎于 M16 的卡宾枪因高频曝光，成为军迷口中的战术图腾。但褪去明星光环，它的真实战力或许没有传说中那般无懈可击。作为 M16 的缩短版 ，M41 延续了气动导气式原理与旋转闭锁枪机设计，30发弹匣配合700到900发每分钟的理论射速，火力持续性非常亮眼。真正让其站稳脚跟的是它的模块化设计，从红点瞄准镜到消音器，士兵能在分钟级完成配件组合。这种灵活性在城市巷战和车内突袭等场景中堪称制胜关键。美军特种部队曾在巴格达巷战中依靠快速换装夜视瞄具，实现对武装分子的夜间压制，这正是 M41 模块化优势的实战印证。但光环之下，短板同样清晰。中远距离火力衰减是最受诟病的软肋。5.56毫米弹药虽出速高，弹道平直，500米外动能却锐减明显。阿富汗战场老兵回忆，曾有敌方武装分子被命中后仍短暂冲锋，与使用7.62毫米弹的老式 AK 系列形成鲜明对比。更棘手的是沙尘环境水土不服，气吹式原理将火药燃气直接导入机匣，导致细微沙粒极易附着枪机。伊拉克费卢杰战役中，海军陆战队士兵需频繁清洁枪机，即便如此，连续射击150发后，卡壳仍时有发生。不可否认 ，M41 在反恐、特种作战等场景中展现了不可替代的价值，但将其捧为万能神枪，显然有失客观。它更像战场需求催生出的平衡之作，在便携性、火力与精度间寻找支点，却也因此在极端环境中暴露局限。正如一位美军军械官的评价：“没有完美的枪械，关键是用对地方。”第4名 ，Scar-L。高价背后的真相，它真有那么神？在枪械领域 ，Scar-L 常被贴上特种部队专属模块化巅峰的标签，但其光线外表下藏着与实战需求严重脱节的尴尬。这款由 FN 公司打造的突击步枪，更像一件被营销包装起来的贵族玩具，而非真正的战场利器。所谓无需工具30秒更换枪管口径的模块化神话，早已被美军特种作战司令部在2012年的测试中击碎。实际操作中，更换口径需要专用扳手拆卸6个部件，最快也要5分钟，且更换后必须重新校枪，否则精度偏差会超过1模。在生死瞬间的战场上，这种快速切换纯属纸上谈兵。测试报告更直白指出，模块化设计使零件数量增加 23%， 却未提升任何实战效率，反而让故障率比 M41 还要高。高昂的价格与平庸的性能构成了 Scar-L 的性价比灾难，其单价约$2500，是 M41 的 1.5 倍多。但在沙尘、低温等极端环境测试中，两者表现差距微乎其微。美军最终仅采购约 1.2 万支，仅为 M41 装备量的1/50。Scar-L 的神话更多源于品牌光环与价格暗示。FN 公司的军工背景、特种部队专用的宣传话术，再加上远超常规步枪的定价，让不少玩家和民用射手默认它必然强于 M41。
游戏中稳定精准的设定更强化了这种认知。但回归实战性能，其短板暴露无遗。700到750发每分钟的射速，虽然在近战中能够提供稳定火力压制，但相较于射速更高的 M416略显逊色。裸枪状态下水平后坐力显著，100米距离，弹着点偏移可达10至15厘米。即便加装配件，改善也十分有限。Scar-L 的早期原型枪曾因枪管耐热性不足，连续射击200发后就会出现弹道偏移。后期改进型虽有提升，但仍未彻底解决。你是否在游戏中偏爱 Scar-L？ 如果真的需要依靠它完成任务，这样一款成本高昂但性价比不足的武器会是你的选择吗？第3名 HK416， 特种部队的传奇神枪，还是高价买来的噱头。在现代步枪的舆论场中 ，HK416 几乎是可靠性与精英专属的代名词。海神之矛行动中的高光时刻，让这款枪被媒体捧为完美武器。但褪去神话滤镜，它更像一个被营销包装的溢价陷阱。活塞式结构赋予的环境适应性被过度放大为绝对可靠。诚然，它在沙尘环境中表现优于 M41的气吹式设计，但极端条件下的短板同样刺眼。-30摄氏度以下极寒测试中，润滑油凝固导致的卡壳率骤增；湿热雨林环境里，聚合物部件磨损大幅增加。所谓零故障，不过是厂商控制的理想场景数据而已。2017年，美军第75游骑兵团在尼日尔的遭遇更具说服力。2支 HK416因沙尘卡壳，最终依赖 M249机枪掩护才脱险，彻底击碎了 HK416不可战胜的神话。HK416搭配消音器时，高背压与蒸发的润滑油形成呛脸烟雾，不仅影响视野，还会干扰自动循环，在持续作战中需要更频繁的维护和清洁。HK416单价约$2500，是 M41的 1.5 倍左右。但美军报告显示 ，HK416的目标命中率和故障率相较于 M41仅有小幅提升，性能优势有限。这种小幅提升对大规模列装的武器而言，无异于是海神之矛行动的营销智商税。你是否曾被 HK416的战神光环吸引？如果权衡成本与性能，你会选择为这10%的提升支付1.5倍溢价吗？欢迎留言分享你的观点。第2名，西格 MCX， 未来战士的选择还是后勤的麻烦制造者。在枪械圈的聚光灯下，西格 MCX 以新时代步枪的姿态被捧为未来战士的标配。模块化设计、可调导气系统、美军新口径项目加持，这些标签让它成为军迷热议的焦点武器。但褪去光环，这款被寄予厚望的武器在实战中却暴露出难以忽视的致命短板。口径选择的尴尬，让 MCX 成了后勤体系的麻烦制造者。它主打适配点300 BLK 亚音速弹，以实现微声作战。可这一弹药并非北约制式，美军后勤体系中仅能通过特种部队专属通道补给。脱离小众场景后，大规模作战时有枪无弹成了常态。2019年，美军第10特种部队在叙利亚行动中，就因点300 BLK 弹药耗尽，被迫捡起缴获的 AK-47继续战斗。防护穿透能力的不足，更让其微声优势沦为空谈。点300 BLK 亚音速弹动能仅450焦耳，约为 5.56 毫米常规弹动能的1/3左右。面对3级以上防弹衣时，亚音速弹的优势大打折扣。人体工学设计有明显缺陷，拉机柄的位置很别扭，用起来不顺手。弹匣释放按钮极易误触，在紧张的实战中徒增操作风险。它看似契合未来士兵的概念，却在实战需求与设计理念间严重错位。为了满足小众任务，牺牲了日常通用性；为了花哨功能，却牺牲了可靠性。第1名 M217L， 定位混乱的4不像武器。在现代轻武器家族中 ，M27 自动步枪始终笼罩着一层诡异的光环。它被美海军陆战队冠以“精确压制神器”的名号。作为 HK416的加长加重版，理论上能兼顾步枪的精准与轻机枪的火力支援。
却在实战中沦为四不像。既当不好轻机枪，又做不成合格步枪，成了一款定位彻底混乱的战场累赘。作为步兵自动步枪，它的设计目标是取代部分 M249 轻机枪，可30发弹匣的标配让持续火力成了笑话，配上100发弹鼓，又会导致重心严重失衡。实战中 M27 的压制时间仅为 M249 的1/5，根本无法承担班组支援任务。虽然官方宣传800米 EMOA 的精度，但只存在于靶场的理想条件下。实战中交战距离主要集中在200至300米，此时 M27 的精度优势完全可以忽略。更讽刺的是，700发每分钟的射速在近战火力压制上与 M4A1 相当。2018年陆战队在阿富汗的演习中，配备 M27 的班组多次被 M4A1 步枪的班组压制击溃，连续射击时后坐力导致命中精度快速衰退，与精确压制的设计初衷背道而驰。所谓精准压制成了纸上谈兵。这样一款四不像武器，究竟是海军陆战队的创新尝试，还是资源浪费？如果是你，你会选 M27 这种半吊子自动步枪吗？5款被热议的枪械都说完了，其实道理很简单，没有哪把枪能在所有场景里都当全能王。影视里的高光，游戏里的强悍，往往藏起了实战中卡壳的尴尬、性能的局限、性价比的落差。这些才是武器最真实的模样。说到底，衡量一把枪的价值，不在它被捧得多高，而在它能不能在该靠谱的时候不掉链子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可以点赞订阅，也可以分享给同样热爱军事的朋友们。感谢观看，我们下期还有更多精彩武器盘点，下期再见。